看这个家伙真的很粘人，每次想要把它放进去的时候，它都会想办法出来。再来一次，再来一次，你先进去，你先进去一下，进去先，用体术或者是用开门的方式，各种办法都会用一遍。好了，现在我给它关上了，它已经出来了。那么现在我回到位置上面去，它就会用别的办法。好了，它现在正在发出声响，你看，去瞄一下。啊！把自己卡住了，但是还有30%的不信任，感觉他是自己能出来就是故意的。过了一会，感觉真被卡住了，算了，帮你吧。36计之美男计。啊，这里演的，你在碰瓷吗？朋友们，我说他真的在演，你信吗？行吧，让你出来好吧，嘴巴都弄淤青了，真的是被你拿捏的死死的。